有一点这种心机的，不能让他走得太久，这就是经纪人该做的事情吧，职业背锅都行啊，是弟弟你还挑，人家没挑起人了，又不搞事业，又没有男朋友，我干嘛呢？火不火看辣房，橘子辣房我来啦！橘子娱乐的朋友们大家好，我是青兰，下面我来挑战关于我最狠的30个问题，开始。粉丝更重要，你所有的资源都是他们给你撕回来的。现实中榜单呀、泡泡台，你是真的能帮艺人去争取资源吗？其实也是啊，因为很多的平台包括很多的投资也会看这些的，那你是不是真的有关注度，然后是不是真的很 top， 对于他们来定也是还蛮重要的。那你对当下这三位这个问题有没有什么看法？每个人心中都有个想站在 C 位的心嘛。李大师落下被黑吗？林湘的助理跟他们说，别再针对向婉姐了。记住林湘说了一句，我就怕多说多错。现实的娱乐圈中，你的艺人应该少说话，还得主张出错，别被过度解读。他说应该表达点真实想法。因为有的时候，我觉得隔着网络呀、屏幕，很多的表达都不是最直接跟最准确的，所以你还不如别做过多的表达。这种粉丝首次落向婉，比如像粉丝私团队啊，或者大字报提意见呀、那你作为艺人的话，看到这种情况什么感受？这就是经纪人该做的事情吧，职业背锅就真的很奇怪。很多人只看到了结果的呈现，但他不知道过程中发生了很多的事情，你就会把一些问题归结在某个人的头上。幼稚。你看剧本的时候里面讲到哪一个娱乐圈的现象让你会觉得特别真实？都挺真实的，争 C 位什么的，我记得我还自己加了一句词，红毯一定要站最好的位置，照片出来一定要美，所有的经纪人都希望自己家艺人图片出来美。那还有比如像朝夕的话会看对方咖位，因为剧中有提到这个，可能我也不是流量，所以我们更希望戏要很好，故事性要好，有的发挥吧。大男主戏会不会改成大女主戏？对，没有具体的听说过，但我相信应该会存在的。你在台上向莫小婉去表白，那如果是你的 idol， 在舞台上向他的经纪人表白，我的 idol， 那我也祝福他呀。我觉得他只要能幸福，这种情况会发生在你自己身上吗？公开练一下，你没有发现过？这不等你告诉我们吗？没有人跟我这样表白过，虽然我很期待，但真没有。那你会想演那种就纯谈恋爱的那种甜宠剧吗？我也想啊，甜宠我甜宠不了。我喜欢这样跟着你。这个年纪眼泪不会有人愿意看吧？想看，昨天从这里排到了法国。市场真的不需要我这样的演员来演这样的戏。那如果有一个机会就可以演这种谈恋爱的甜宠剧，你希望对方是都行啊，有一个就行，还挑？哪有那么多让你挑的？知足吧。就没有倾向于弟弟？都倾向，都可以。之前看采访你有说，谁愿意看你快40岁的女人去跟个小鲜肉谈恋爱？为什么会这么说？因为市场上没有吧？我想可能市场就评估观众不想看吧。理想总是要有，万一实现了。观众很想看你拍部姐弟恋。我也挺想拍的，但我没有合适的哈。至于的。砸向我吧，如雪片般的涌过来吧！哇，好期待！而且网友都写好那个设定了啊，真的吗？我怎么不知道？年少温柔攻和傲娇小奶狗啊，可以可以可以，满脸的期待。那你会有想要合作的弟弟吗？都行啊，是弟弟你还挑，人家没挑起人了，你还在那点名，不太好。那你可以接受的年龄差是多少？只要制片方能接受，我都可以。我这是姐姐怎么回事？估计所有男演员一听我就吓死了，这女演员怎么这样子？他就是莫名其妙能磕到你跟李二呀、李三呀这种飞，你就发现自己这种百搭 CP 的品质吗？我可能从演戏的时候发现吧，听说什么百合 CP， 我什么叫百合 CP？ 后来啊、哦，知道了，那应该是真心相爱。然后就磕了各种人的，最不可思议，我为什么跟高贵妃也能磕成一堆 CP？ 他们的定义就是相爱相杀。夜恋 CP， 马上 get 到了苏点。这部戏也是林湘啊，想要被人爱。首先你要懂得爱自己，好卖，这缘分啊还真是不期而遇。这个人你要说什么我都知道，我们一直都是一家人。通过向婉就会成为大家公认的方向去点，因为他比较霸气了。对，他跟傅尚英不一样，他们俩可以剪成一起。可以哭可以闹，但是不可以做傻事。知道了。婉姐请离 CP 粉的生活远一点。这部剧关于 CP 他也提到了什么利益会更大，其实观众磕 CP 也挺真实的。你觉得是我们观众太认真了吗？也不是啊，这其实是一部戏的成功，他能够选择两个人，他们两个在一起又很搭，这是对观众的一种吸引力啊。我没有觉得这样不好。你出道以来有被男星的团队要求过这种 CP 粉？没有，可能我还不够红。如果有的话你会配合吗？我配合，
我怎么配合？那剧过了这个宣传期，你们俩可能会就像营业 KPI 这种。那我挺愿意配合的，但没有人要求过。可能我们早年间也没有这么明显的 CP 吧，早年间。拍戏的话，有什么不能露出的底线？不能拍太暴露的戏，导演我演不了，放不开，想都不可以想。不能拍太亲热的戏。你觉得太亲热是指？就是我现在能拍的那种尺度，就是能拍的；没拍的就是不能拍。但是演技好，是流量，但是演技不好。就是从老板的角度的话，你会签哪一类的？签那个红的呗。怎么可以这样？是在？因为作为老板，你要给员工开工资啊。如果一直都是糊的话，那我只能自己掏腰包了。是真没有我大哥。遇到的一位流量型的爱豆，作为老板。他定什么规矩，或者你到多少岁之前不能谈恋爱？我觉得没必要吧，即便是个 idol 嘛，他早晚也是要转型的，自然而然好一些。就不适合做老板，蓝蓝子做什么都合适。所以你就不担心自家艺人公开恋情风波？我不担心啊，这会吗？我也没有粉过 idol， 所以我不知道啊。那这部剧是那个王子异的第一部戏嘛？他其实很多对手戏都和你拍的，那合作的过程中感觉他怎么样？我觉得他太能演了，他是一个超有能量的爱豆。谢谢。因为他是第一次演嘛，我还没有一个特别好的基础。其实一开始我还是有点担心，比如说不相信子怡，他舞台表现力跟舞蹈唱功都非常的好，演戏呢不知道呀。进组前半个月我就找了表演老师，每天上课。没想到我第一次跟他搭话，他气场特别强大，而且特别淡定。早晚都要迈出这一步，为什么我不勇敢一点？要我肯定做不到，因为不是在我擅长的领域，让我去唱歌跳舞，我觉得很胆怯。气场特别认真，而且特别谦虚。每次见我就是秦岚姐还鞠躬，我说你不要鞠躬。知道姐。比如有一个剧找过来，当时找了你和另外一位女演员，你俩就相当于同时抢这个角色，就他死咬住不放的话，你会放弃吗？那就给他呗，就看平台要找谁。我也没有办法控制。他要死咬着不放，我拼死拼活演了，他不得恨死我吗？算了吧。之前大家都有感慨嘛，像大龄女演员可能接戏会比较受限。大龄女演员，对。但是亚瑟是他们去掉大龄，也有不少演员去喊话的。请你们多给30+40+的女演员一些机会。就你觉得经过喊话后，这个环境变好吗？还行，还可以，但是他们辛苦了。那你就觉得女演员最好的一个生存环境是什么样？当然是能选择到很多自己喜欢的角色了，适合自己年纪的。就你现在是什么状态？现在还可以，因为整体的市场其实也都在缩水，所以在现有的基础上能选到自己喜欢的角色就很满足。有之前他们设立有困境吗？也有啊，之前不也有一段时间没什么作品，本身演员这个职业就不是那么主动的。那就比如像富察容音啊、知画、丽萍和莫向晚同时出现在一部剧里的话，你觉得谁能做到最好？那肯定莫向晚是必须，那么有手段，知画不能跟他拼一拼吗？也不太行，他有点自私了。我不是那么爱你，我也不会那么拼命。我觉得有一点这种心机的，不能让他走得太久，这样不合乎三观。你说平娜可以喜欢当红娘，还凑合成功好几对？没有，真没有。早跟程安宁就一听，那看来这个八卦还是不可信的。所以很多营销号的瓜都是很假的。对，也感谢他们给我团物料，辛苦了。那现在你们还会遇到一个问题，就是对方会说你不要那么认真的搞事业了，想报你男朋友，这种会怎么回击他们？不用回击啊，人家也是好意。但我不搞事业，又没有男朋友，我干嘛呢？我闲着也没事，还是搞事业吧。我老公就是我工作呀。现在还有人会看你有没有孩子来判定你整个人的人生远远吗？你这种事情吗？我的事儿不用你管。我自己心里有数，干嘛呢？我觉得每个人的人生都自己做主吧，过好自己很重要。视频内容也有上乘风放的节目，你有看吗？那节目我有看，我就看他的部分。那你本身对这种节目感兴趣吗？我不想出道，我能力不行。能力挺好的呀，都没跳啊。你也能跳，我一唱一跳我就不太会了。招商 PPT 上有你的名字，感谢节目组。那节目组有过来邀约吗？因为最近刚好是宣传期，网友问你会不会去踢馆，我哪敢呢，不敢。我要去踢馆，我就觉得在舞蹈学院门口压大腿，不能这样班门弄斧的挑衅。之前我们留才应采儿老师，他在我们采访里面说你是闺蜜圈最傻白甜的。什么叫傻白甜？这样一说好像显得我特别没有内涵。事实是这样的，是有一次我们去旅行，在一个小岛上就我们几个女孩，然后突然间停电，我起码还真吓死了，电话线也断了，就非常非常机智的去厨房拿了那个餐刀，然后派给我们说如果有坏人来的话我们可以捅死他。这听起来真的像一个笑话。小时候特别机智，他长大就有个。给你一个机会爆料他一个故事。
他太多故事了，听懂温度下次讲一讲。他可能说我傻也是因为我从来不记他们的这些，全智商垫底，因为我都记大家美好的瞬间，我不像他们。你身材管理很到位，现在看来就挺有少女感的。好吗，谢谢。那你觉得自己在40家女星中这种状态，你没想过什么段位吧？我就当你这句是在夸我了。40家女生怎么了？因为现在女生保养都很好，不只是女艺人，是现在所有人对自己的要求都高了，然后生活的水平越来越好了，就会更注重如何让自己身材更好，然后更健康。你是会被外界瘦不瘦受评价影响？我以前不会，以前我特别不自知，20多岁减肥两个字在我字典里没有。可是现实是一个又一个真实的人。到36、37啊就不太行了。可是买那种完全没有品牌的，可以用那种开水罐装的乳液。他怎么老爆料啊？瓶子上的什么字都没有，他说的一瓶20块，特别好用。他怎么回事？谁敢用啊？他用了。哎，特别好，那个是医院出的。如果我是骗子，我第一个就骗他。告诉他，不是便宜的都是不好的，不是贵的都是好的，要选择对的。翻白眼。很多艺人会推荐大家去做热玛吉，这种有没有什么平价的项目可以推荐给我们？就我自己个人的建议，平价也别太做吧，你这脸还是很重要，还做贵一点是好的。有没有造诣过职场潜规则？啊，有被问过，但没成功。我这么刚的人。有没有借助自己的艺人身份追过星？啊，没有。今天有见到过星星？没有，我紧张，我不敢见。是有机会可以见。啊，曾经有过，我太紧张我就走了。上学的时候也只会暗恋人家，现在还是那么怂。有没有幻想过跟金城武结婚会是什么样的？也没有，我会紧张死的。娱乐圈有没有不能同框的女明星？没有吧。有没有粉丝是自己的戏单被别人截胡的？也有吧。但我也不知道啊，我不太会去打破砂锅问到底。有没有现场见过其他艺人跟 C 位？没有，就没有像林湘那样的，她太明显了。有没有被朋友亲戚跟圈内艺人相过？没有。有没有做过团队不让做的事情？啊，经常有。他们不让我乱发一些东西，我就会发。中了青兰的蛊，连他的皱纹我都觉得长得恰到好处。你有品味。